Hello，大家好，我是 C。今天这期视频给大家介绍一些 Solana NFT Market 的一些好用的工具啊。然后呢，并且说给大家介绍一下 Solana 这个 NFT Market 跟以太的有什么不同啊？其实说有一些认知是完全是不一样的啊，大家不能用以太这种心态去玩这个 Solana 这个项目。那正式开始之前，我们先看一下昨天给大家推荐的这个珊瑚啊，珊瑚人的一个项目。珊瑚人项目的发售价格是1.8个 SOL，目前地板已经涨到了5.45啊，呃，并且呢，它其实还没有开图啊，开完图之后，如果真如官网画风那么好的话，实际上它的价格应该还会再飞涨一波啊。但是当然，我不建议大家在目前这个价格入场啊，我觉得稍微有点高了，风险是挺高的。一般来说，在这个项目 mint 完之后的刚开的一段时间，会有人恐慌抛售，像昨天晚上的大概11点左右吧，其实你可以买到4的价格啊，4个 SOL 的价格，甚至说4 SOL 你运气不好抢不到，那4.5 SOL 是妥妥能够买到的啊，有很多挂4.5 SOL 的。那现在5.45的话，我是觉得利润空间没有这么大了，而且风险也挺大，不建议。当然大家可以这个自己做调研啊，你觉得它涨的空间还很大，那你想买也是可以的。那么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切入正题。那么一些 Solana 市场上的比较重要的工具啊，我跟大家说一下。首先，我在上期视频也介绍了这个 Magic DAO，就是这个 Magic Eden 是最大的 Solana NFT 交易市场，目前是啊，它有一个 VIP 卡 Pass 卡，然后这个 Pass 卡呢，有分3档，目前来说这3档区别不是特别大，那以后肯定福利的差距会越来越大啊。那如果大家手头紧的话，其实买一个最便宜的也没关系啊，0.31的其实也能抽奖啊。然后呢，你要是有售足够的话，买个3档也行。这个涨得也挺快啊，我买的时候是1.9左右，然后目前已经涨到了这个3，这个地板价已经涨到了3。地板价已经2.98，快3了啊！这个当时是0.2，现在是0.31。因为这个如果它是排名第一，然后这热度持续增长的话，我觉得它的这个 Pascal 是会涨的啊。当然还是那句话，做你自己的研究啊。不构成投资建议，大家可以自己去评估一下。然后当你有这个卡之后呢，你可以进入到他们的这个 Discord 里面，然后进行一系列的设置之后啊，这大家自己看啊。设置完之后，你就会有一些特殊的权限了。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我发一个 Hi，然后你看我有这个 OG 权限，因为我有这个 OG 的这个卡。那么有了 OG 权限之后呢，大家可以看到一些隐藏的频道啊，就比如说像这个地方，这个 Magic DAO Announcement 这里面有一个 Magic DAO Whitelist，它几乎每天啊都有一些项目的白名单空投给我们这些 VIP 的用户，比如说这个 OKBell，我说过是非常好的一个项目啊。那它给 OG 有这个50个名额，那 DG 是第2级别有30个名额，那 Nomi 新手有20个名额，那你点击这个链接，那就可以进去抽奖，然后抽奖结果它会以这样的形式啊，比如说一个谷歌文档，然后你去看一下你的钱包地址，能不能抽到，那抽到的话，你就有这个一些比较优质项目的白名单啊。这个是目前这个 Magic Eden 这个 ticket 的唯一的赋能啊。当然它在之后应该会有更多的一个赋能，而且随着它交易量的增长、热度的增长，其实会有更多的这个怎么说呢追随者啊，那它的价格其实还是会涨的。我的长期判断是这样，具体买入的点位可以大家自己判断。比如说你看，如果我是 OG 的话。你看，它 OG 还有一个特殊的一个地点啊，这项目不多，但是呢，你看会有一些特殊的只给 OG 的这些项目的这些白名单。好，那么具体操作步骤大家可以看这个 Magic DAO 的这个 guide 啊，你怎么进入他们的道组织，然后怎么获得这个 role 的这个权限，你只要在钱包里拥有这个东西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是第一个啊，是我用的最多的一个东西啊，因为经常从这儿你有了这个权限之后，我记得还能看一个投票，看看大家的反应对某个项目，包括有一个 OG 的投票啊，这个好像还挺有用的啊，他会发一些项目的投票，然后我们这帮 OG 来进行评啊，
你看这个项目明显这个不愿意 mint 的人比较多啊，那这项目我就不用去考察了，也能节省一些时间啊。对，像这个项目呢，你看这个 Jingle，那它的那个想要 mint 的人稍微多一点，那这个我就可以作为考察的对象啊，像这些就明显都不用看。当然，这个评分更多的会更客观一些啊，像这种其实是非常好的项目，你看有400多个人选择，想要去 mint，所以说这也是一个评判标准啊。当你有这个 OG 的资格之后，你就可以投票，你也可以看。好，那么第二个工具是看价格的，我已经给大家演示过了啊，但我可以给大家再看一下。这个叫 Soul Sniper，这是某一个 collection 的一个价格，它走势啊，因为在这个 Magic Eden 上是看不到的。那么比如说我们搜索昨天的珊瑚，好啊，你就会发现一个它的 NFT 啊的一个价格的走势，最高多少，最低多少，你看昨天，对吧？其实4.3应该都是挺多的。那运气好还能买到几个4，我还看到有个2，有人卖2.25啊。然后这么一个 NFT 的一个趋势，这些我都会放在我的 Discord 的这个频道里面啊，大家有需要这些工具的话，这是第二个啊，看价格的也挺好用。然后下一个是，我看看还有什么，搜 scan 我就不用说了，每一个这个区块链都有这个一个 scan，Polygon scan，以太就是 Ether scan，然后你输入你的这个地址就能查一些交易记录啊，这个我就不多说了。然后比较好用的是这个啊，最重头的啊，没有介绍，呃，这个这个 U 盘啊，我买的时候是六个手，很快啊，一周就涨到8了，这涨得真是太快了。因为确实这个目前 Solana 链上没有太好用的工具啊，就这个东西还能派上一点用处。那具体是怎么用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首先你需要持有这个他们的一个 NFT 啊，哎呀，我这个网有点慢，是这个一个 U 盘的一个东西，现在已经卖8个 SOL 了，但是说实话价格确实有点高了，但不过确实因为没有别的东西可以用，然后这个网站呢，我在上次视频也简单介绍过，因为所有的项目几乎都用它来做这个稀有度的排名啊，所以说这项目流量是非常的大，然后他们推出了一些 VIP 的功能，比如说这个。我昨晚实际使用了一下，确实挺好用，确实挺好用。你需要有这个权限啊，你钱包里有这个 NFT，你才能说这个进去有权限能看。我其实已经打开了，是这样的，它能帮你就是实时的从链上抓数据，就是哪一些 NFT 上架了，它会比 Magic Eden 更快啊，因为 Magic Eden 的使用量太大了，所以有的时候你看，比如说你要抢一个项目，比如说这个金口，我在扫地板啊，因为这个项目是破发了，但是说我觉得它的项目是有潜力的，然后我也成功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花1.2买了一个 Uncommon 的一个，就是说靠这个工具。这个工具呢，其实从以太角度来讲，在以太链上不算太好用，但是说在 Solana 上确实也是唯一的能用的工具了啊，所以说才能卖这么贵。是这样的，你看，如果我要扫这个地板，对吧？那我是不是得一直刷新，一直刷新，对吧？这个有特别好的东西，然后我还得点进去，然后才能点购买，对吧？然后点购买确认，那么这个步骤很长，那这个网页如果这个项目很火，那 Magic Eden 就会很卡，那你基本上会抢不到这样的捡漏的一些项目啊。那它是从链上的实时的获取，那它一直在 checking，如果有最新的按你的要求，你看稀有度也可以排，然后这个价格区间可以排，然后它一弹出来，我还设置了开启声音提醒啊，这个就是一弹出来我就马上就是点直接购买，就我不需要打开这个 Magic Eden 网页啊，直接就能给我弹这个确认框，然后我直接就能付款，那么就能以很低的价格这个买到一个稀有度稍微好一点的一个 NFT 吧，在抢二级市场就是
时候是特别的有用的。嗯，然后它有一个白名单的功能，这个也还行啊。昨天，我是第一次用，所以说其实我昨天珊瑚人的白名单是蛮贵的，但是后来我发现啊，你可以用它这个功能可以一直跟踪啊，其实还是能买到很便宜的白名单的。比如说我们就以这个为例吧，这个 P9 Node Whitelist。你看啊，它也是这么一个功能啊。我现在做了筛选之后，它就只会帮我 checking，可以买这个 P9Node 白名单的一个东西，然后我可以设置一个价格，比如说我最高，我接受25个 SOL 以内这个白名单，我就能买，然后把声音打开，那一旦有叮咚了，它就提醒我，就会去看。这个功能，其实。你也可以直接去他们这个网站啊，这个是一个比较有名的，就是售卖白名单的一个网站。我昨天珊瑚人的这个也是在这买的，但是呢，你拿它的话，可能很难一直盯着啊，很难一直盯着，它这里面也跟这个交易市场是一样的啊。你看它这个地板价，比如说这个项目目前是0.93，对吧？但是说我昨天就是很草率啊，直接就买一个地板价，后来发现其实地板价我3点多买的，最后地板价都有这个2点多啊。是因为我没有使用这个工具啊，后来我才发现这个工具确实挺好用，为什么呢？它能帮我实时跟踪啊，我设定一个区间之后，那它就一直在 checking，然后把声音打开，然后有的时候它就会叮叮一下，我就知道哦，符合我价格的这个白名单，或者说你看刚刚这个功能之前的这个项目的符合我价格的这个地板出现了，我就马上直接去购买，这个也是一样的啊。所以目前来说，这个 Solidity 是我目前也用的最多的一款工具啊，没有那么强大，但是确实比你们单枪匹马去抢一些地板会更容易一些。然后这个网站也是售卖这个白名单的一个很有名的一个网站，我也会给大家附上，你直接去这儿买也是可以，但是一定要说买这种 Verify token 啊，认证的 token。那买这样的 token 是白名单是靠谱的。当然最好你还是跟项目的 Discord 里面去对一下啊，他们那个 token 的 address 的它那个地址是不是能对上？好，那这两个工具这样差不多啊，也是非常有用，一个买白名单，一个是实时监控，就是这个稍微贵一点然后还有什么工具呢？还有一些小工具啊，也没有太有用，但是也跟大家说一下。因为我发现这个 Solana 这个 Sol Scan 不是特别友好，你想看一个钱包它拥有哪些 NFT 会比较的麻烦，我目前没有找到更好的方法，所以说这个工具呢是可以看任何一个地址下的它拥有的这个 Solana 的 NFT 的这个数量和图片什么都能看到，加的有点慢。好，比如说我看我自己的，我随便看一个，随便看一个。好，输入这个地址之后，你看有这些 NFT 拥有，对吧？钱包里拥有的都可以看到，当然已经质押出去的或者说放在合约里面售卖的是看不到的啊。这个也可以，你想看看别人到底买了哪些，也可以用这个来看。然后最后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Solana 项目的一些特点啊，可能跟以太有点不一样。嗯，就是说，第一呢，基本上的 Solana 的项目，火的那些啊，实际上在白名单的那个阶段就已经被 mint 完了。就是 Solana 都是些小散户在买嘛，所以说热度会很高，就跟 GameFi 一样，就会大家冲得很凶。所以说很多项目你等不到它真正的公售，它公售可能会留几百个啊，数量也很少，但你等不到公售就没了。所以说基本上如果你们不去干白名单，虽然白名单很简单啊，你去他们 Discord 里面去参与他们的活动，很容易能够拿到啊。
但是如果你是晚期，比如说快要 mint 前几天看到，比如说 OK Bear 一天之后 mint 了，那基本上你是拿不到白名单了。这个时候像这种项目的话，你只能等这个二级市场去盯就可以了。二级市场盯呢，目前我是说这个工具是好用的，能提前看到一些提前上架的一些 NFT，然后直接买。如果你在早期关注到了一些项目，比如说这个 OKBear，比如说你很早期进去了，它一般会在他们的这频道设置 giveaway 啊或者 whitelist，你可以看啊，有很多简单的活动抽奖，都有啊，很容易拿到一些白名单。然后在抢的时候可能会不太容易抢特别低的价格啊。抢的时候倒是不用调 gas 费，就是说，我看我社区里面有小伙伴来问啊，他说这个，他问我可以调 gas 费吗？跟以太不一样啊。第一就是 Solana 的这个 gas 真的太便宜了。第一，你没有必要为了费用去调啊，因为 Solana 根本就不值钱，每次0.0000几的这个 gas，感觉没有必要去像以太那样，以太实在太贵了，你抢到 NFT 需要什么可能50刀的这个 gas 费，没必要调。第二，好像也没地方调，它的机制跟以太不太一样，也没必要调。最主要说，你们手速快慢。那么最后还有一个我要推荐的是这个钱包啊，Swap Wallet，它是一个比较小的钱包，就是说从安全性上来说，我还是推荐大家可能用这个 Pheasant 是比较大的啊，比较出名的，然后反正用的最多的吧。啊，这个钱包用的比较少，但是我还是用它，原因是它有一个很牛逼的功能啊，这个 Trust APP，你可以打开这个东西，比如说我打开这个，它可以自动认证啊，这个我先不开了，这我没法演示啊。比如说我点这个 Direct Buy，我确保一下我是不是关了的，我现在是关了。那我点了，你会发现它需要弹个认证窗口啊。那这个时候其实是需要时间的。那你在抢一些二级市场的一些很低价的，比如说像这种很低价的、很优质的这 NFT 的时候，肯定有很多人在抢。那你怎么才能最快呢？第一，你看我用这个工具已经很快了，对吧？在帮我实时 checking 链上的数据。第二呢，就是说你的钱包你还得点一步认证的话，其实会浪费大概5秒钟的时间啊。那么这个钱包它是可以把一些特殊的网站做免认证的。那你做了免认证之后，一点它直接就帮你发送了。当然也有缺点啊，大家如果手贱点个1.64的，你本来不想买，想犹豫一下，咔它就给你买完了，也有这种情况。但是总体来说，确实这个钱包的这个功能是非常好用的。如果你想抢一些稀有的项目，便宜的、低价的，那这个很快。当然风险什么大家自己去考察啊，反正我是已经开始用了，因为我的资金也没有那么多，目前所以说也不担心这个大的这些安全的问题。好，那么如果还有任何的疑问，欢迎大家进入我的这个 Discord 里面中文区啊，你可以问我，我看到了就会马上给你解答。好，那么关于 Solana 的一些科普，那就到这里，好，拜拜。